曹二虎妻子被霸占，他本人惨死在刀下。在封建社会，这种事儿也不算什么新鲜。张文祥、石锦彪是气炸连肝肺，挫碎口中牙呀，这哪有天理呀？这还那么他看出来了，马新贻是豺狼，他这么残忍，肯定对我们也不能放过。因此张文祥就劝石锦彪，咱呢别回去了，远走高飞。我不管你，我张文祥的任务要杀死马新贻，不杀死他，不给我兄弟报仇，我誓不为人。这石锦彪这个人呢，有点私心，恨归恨，胆子比较小点。二哥，马新贻是两江总督，大权在握，咱能杀得了他？哎呀，我看三哥这一死，这也是命中注定啊。你说这话啥意思？你打算不报仇了？无能为力呀，小胳膊拧不过大腿。老四，莫非你想就这么忍耐下去？这口气不出了，什么仇也不报了？二哥，请原谅，我是个窝囊废，我心有力不足啊。二哥，您看我应该怎么办？随便。张文祥好不失望啊，原本想跟老四携起手来找马新贻算账，一看这老四唯唯诺诺，担惊受怕的样子，张文祥就失去信心了。这样吧，老四，咱来个将军不下马，各自奔前程。你是个大人了，你随便，路是自己走的，咱俩就分道扬镳。不过老四，我把话说清楚了，我非得杀死马新贻，不介就我死，不出这口气，我誓不为人。打这之后，张文祥一跺脚，没回两江总督衙门，销声匿迹。这人哪儿去了不知道，按新词来说失踪了。这石锦彪呢，一看二哥没影子，他心里也没底了。他也不傻，他也没敢回两江总督衙门，也就是那碗饭他不吃了，他跑哪儿去了？一口气儿跑到山西去了。开始他也藏躲起来，过了1-2年，一看没什么动静，他敢露面了，又谋了其他的职位，在这混生活而已。按下石锦彪咱不说，单说张文祥。张文祥啊，一口气躲到浙江去了，找了个没人知道的地方，干什么呢？每天下苦功练武艺。虽然说他有基础，觉着不精，想要刺杀马新贻跟他玩命，没2下5把抄不行。他有俩钱儿，全花在这方面了，请名师，找高人点拨，2、5更的功夫苦练不休。同时他想办法利刃，这个利刃说起来容易，不好找。你看咱们说武侠书，什么宝刀宝剑、金丝大环、龟灵七宝、巨阙剑、青龙剑，这个剑那个剑，那也就是说书的那么一说，实质上真宝家伙在世界上不多见呐。张文祥为选把应手的家伙，煞费苦心，没想到在浙江一个小村镇上，找着个铁匠炉。这手艺人呢60多岁了，摆着不少家伙事儿。张文祥说讨口水喝，
坐下来跟他聊天。贵姓啊？我姓王。哦，老师傅干这行多少年了？嘿呀，老毛房上睡一辈传一辈呀，从我爷爷那辈上，我们就是铁匠。我说老先生，有没有好家伙事儿？年轻人呢，你把我说糊涂了。你指的什么呢？是农具呀，是斧头啊，是镰刀啊，还是其他农具？全不是。老人家，这年头兵荒马乱，我是做小买卖的，经常出门在外，带个好家伙事儿，为了防身，为自卫。哦，你指的是刀剑匕首之类？哎，对，您的这有吗？这玩意儿咋说呢？这样吧，我给你打几把，但你得花钱。你试试，满意不？不满意，我卖个旁人去，我赖不到你头上。满意，咱再算账，你看怎么样？行。张文祥铁打的汉子，做事豪爽，给留下1两银子的定金。这老头开始把其他活放下，就打造一把匕首。为什么说百炼成钢？老头一辈子经验丰富，练呐打呀断呐，练呐打呀断，终于把匕首打成了。到这天张文祥来取货来了，老头把匕首往上一献，壮士，你看还满意吗？张文祥把外头包的布抖了开，一看这匕首都闪青光，往腮帮子上一撇，刷刷冒凉气。老头乐了，我这匕首可以说是吹毛利刃，你不信你看看啊。这老头也豁出去了，拽下几根胡子来，齁疼。你试试，你把我这胡须往刃上一放，用嘴一吹，马上折为2段，是吗？张文祥把那刃对着自己，把几根胡子对着刃，用嘴一吹，轻轻一吹，胡须折为2段，这就够快的了。因此深感满意。行了，就是他。多少钱？哎呀，匕首能多少钱呢？你再给5分银子，咱就算结清了。我给1两。张文祥又给他1两，前后2两银子买的匕首，爱如珍宝啊！回到住处之后，张文祥练什么呢？收购那牛皮，不值钱的牛皮，把它挂到树上，用匕首穿这牛皮。这玩意儿可不好穿，牛皮是软中硬，硬中软，牛皮还最后还发梗，一般的刀很难穿透。就是这把匕首啊，锋芒利刃，也得费不少的劲儿啊。一开始扎1层可以，2层合一块扎就费点劲，3层干脆扎不透。这是为什么呢？练腕子上的劲儿。他知道马新贻也会5把抄，另外马新贻这小子净做亏心事了，出门在外经常身披细甲。什么叫细甲呀？就里边好像现在的防弹背心一样，有时候用铁丝儿，有时候用其他的东西把前后心都护住了，要害部位包裹的挺严，他就怕遇上刺客。张文祥跟他多年了，能不知道吗？心说那细甲防身还真有作用啊，离远了箭射不穿，使不上劲儿刀刺不透。这有2种原因，一个是家巴事儿不行，另外功夫不够。要够了，没有不成的道理。有道是世上无难事，就怕心不专。张文祥真下了决心了，就想报仇啊！拿这牛皮，就假设就是马新贻，我看你小子怎么防范。
最后他练来练去，练去练来，这一刀下去5层牛皮都能穿透。一开始还费点劲，后来不费多大劲儿，5、6层牛皮一刀就穿透。心说行了，你马新贻身上配的细甲再厚，没有牛皮厚，我这一刀下去准能致命。他又感觉着这一刀下去，慌乱之中扎不到要害怎么办呢？他还是死不了啊！不行，最后他想个主意，这刀拿毒药喂了，买的毒药，那又说什么毒药啊？无非是养鱼尾上针，仙鹤顶上红，把它活成水，把这刀子天天在这毒药水里头泡，浸泡了将近半年挂零，可能这刀把毒全都吸到了。心说见血封喉啊，只要见着血你就活不了，尽管我扎不到要害地方，你小子也活不成。因此人不离刀，刀不离人。说这话2年前有一个机会来了，马新贻到浙江来办事，他身为两江总督，大权在握，浙江有一部分归他管辖，他来看海军来了。机会来了，就在行辕，张文祥刺杀马新贻。由于他带的亲兵卫队太多，张文祥还没等到马新贻近前，就被人家察觉了。有刺客，有刺客！咣咣咣，嚓嚓！弓箭也发放，火枪也响，好悬没把张文祥要了命。张文祥在那一口气跑没影了。这一下惊动了马新贻啊！马新贻就问那刺客长什么样，这些保镖就说：哎呀，天太黑没看清，此人动作也太快点，尽管没看清吧，个儿比大人您能高着一脑门，肩膀挺宽，长得挺虎实，因为他鼻子下边蒙着块布，只能看着他的眼睛。对了，好像脑门那块儿多少有点疤痕。马新贻马上明白了，张文祥，别的我认不出，张文祥左脑门额角旁有个疤了，我们俩这些年了，我能不知道吗？莫非他还活在世上？怪不得销声匿迹了，他想刺杀本官。他马上下令给我一定抓住刺客。无奈多少日子过去了，阴空信鸟，上哪儿抓去？没抓着。从此马新贻就成了惊弓之鸟啊，连做梦都做噩梦啊。因此出入防范的就更严了。换句话说，张文祥再想杀他，势必登天。尤其他这脸儿，衙门里的人一般都认识他呀，很难靠近。我一露面就得被人发现。张文祥真是报仇的心切，什么招都想到了。后来想要改变容颜，怎么改变呢？最现成的办法，把油倒到锅里头，把油烧得沸腾了，开了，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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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手里抓把沙子跟石头子儿，他的眼睛一闭也豁出去了，心一横，把这石头子儿往锅里一扔，溅起这油星儿，哗，正好喷在他脸上跟脖子上。那个疼劲儿还用说吗？人要不豁出去，难下这个决心，常人都忍受不了的痛苦。张文祥倒在地上就昏过去了。2个多时辰之后苏醒了，再照镜子一看，连自己都害怕，成了麻面瘟神了，整个的脸脖子全烧坏了，自己都不认识自己了。
他又养了将近半年，整个容颜变了，就跟马新贻走对个，不注意也认不出来。当然了，你要仔细辨认，说我是张文祥，你好好看看，还能看出来。他大体的轮廓他变不了，行了，也毁了容了，功夫也练到家了。有一年的夏天，他偷偷的潜回南京，找个不起眼的农户，他住下来了，说自己是买卖人，花钱也挺大方，谁对他也没怀疑。他经常在两江总督衙门门前溜达，就熟人也不认识他呀。他干嘛？寻找机会下手。但是没这机会。马新贻经常不出门，就是出门前护后拥，很难靠近，把张文祥给急得什么似的，心说我下了这么大的决心，付出这么多的心血，我再杀不了他，我也不活了，这刀就给我自己准备的。终于机会来了，马新贻去观秋操，尽管他周围戒备森严，没提防张文祥在暗地之中盯着他，要不就张文祥也下不了手，就即使下手也成功不了，冤家路窄，遇上个拦轿告状的。有人怀疑是不是那个人跟张文祥演戏呀，有意吸引马新贻，他好下家伙。其实不是，这是凑巧了的事儿。换句话说，也只有老天助张文祥一臂之力。怎么那么巧？那一告状，马新贻一探身，众人把目光全集中到告状人身上了，没提防张文祥，这才得以下手。这就是以往的经过呀。张文祥杀死马新贻，怕心放下，我的心愿满意了，达到目的了，我没有什么可求了。我杀死这么一个贪官，我也不求万世流芳，我就打算给老百姓除害，给我死去的兄弟报仇。所以呢，当钦差大臣没起诏问他把以往的经过全说了。审问的这9贪官仔细的听着，一听里边还有这么复杂的事情，对张文祥暗挑大拇指，这是亘古以来头条汉子。不管他的人品如何，能替蒙蔽报仇，下这么大的功夫，把自己命都豁出去了，交朋友交这样的，对他是肃然起敬。另外那马新贻咱说了，官是不小，没人缘，头一个目中无人，骄傲的不得了，得罪的人有的是啊。今天被人扎死了，在座的这些官心里还都挺痛快，心说该死，早该死，你自己作的这是。但心里不管怎么想，这事儿在这摆着呢。把张文祥的口供录下来之后，让他画了供，投入死牢。这些官开了个碰头会，感觉到这事儿怎么办，怎么往上报，给两宫皇太后跟皇上怎么说。那么实话都说出去不好听啊。马新贻做的事儿太埋汰了，把2个蒙蔽的媳妇儿全都霸占了，这有时皇家的颜面和官场的体统，这一个鱼搅的满锅腥吗？当这么大官还这么缺德，对谁脸上也不好看。但是你不如实的说，为什么张文祥要刺杀马新贻下了这么大的功夫，怎么办呢？众人就采取改变供词，因为当初马新贻查办过浙江海盗，跟海盗结了怨了，就说张文祥憎恨马新贻，
要报过去结传的仇恨，故此刺杀了马新贻。这个多多少少能将就得下去，也能让人信服。但这个事儿得通过张文祥啊，张文祥不同意改，不化供，这事儿麻烦。接下来他们是软硬兼施，逼迫张文祥就范。张文祥一听，什么改词儿啊？怎么可能呢？我承认我是杀人凶手，我把经过全跟你们说了，要杀要剐你们随便，想叫我改供词不可能。张文祥受老罪了，什么刑罚都上到了，但是张文祥一口咬定就不改供词，不改。最后这些官急的是焦头烂额呀，做这么个事儿缺德，逼着犯人改供词，这不缺德吗？但不改吧，对上头又没法交代，怎么办呢？梅启照为这个事儿亲自启程回北京，见两宫皇太后做了密报，不能张扬。慈禧太后一听，脸儿也沉下来，有这等事儿，这样吧，他不化供也没关系，把原来的供词全部销毁，不要留存。按你们所说，他即使不化供也没关系，这个就是真实的供词，及早快把它处理了，不要留着，夜长了梦多，迟则生变。是。梅启照遵命，又返回到南京，回来之后跟各堂官一传达，众人高兴。你想那张文祥就不化供，那也定了案了。遵照皇太后的指示，他们选了一个日子，决定处决张文祥啊。这地方叫官园，在南京的南门外设下了刑场，消息是不胫而走，观看热闹的人是成千上万。他们怕张文祥胡说八道，所以从死牢里提出来，就给他勒上绞子了，脖子上就上绳了，拿衣裳领子一盖，谁能看得见呢？然后小队的行刑手押解着赶奔刑场。怎么处死的张文祥啊？那可不是一刀把脑袋砍下来就结束了，采取最残酷的刑罚，凌迟处死。在清政府统治下，凌迟处死的人是大有人在，像太平军、捻军，所有造反的人、背叛朝廷的人，全都是处以极刑。张文祥也不例外呀。有人回忆说搭上一钩子砍下一块肉来，搭上一钩子割下一条的肉来，这就叫凌迟处死，一直从早晨割到晚上，最后破釜开膛，张文祥才死。但是张文祥从始至终连哼也没哼，真够条汉子。在场的人无不动容，就留下千古的美谈。